听说比心上妹子唱歌是真的好听，真的吗？对啊，我可是那个比心张学友。你是比心张学友吗？你给我来一首整一下是吧？走一走。行，我给你来首吃鸡，是喂鸡。奶奶要让吃鸡，什么鸡什么鸡，大母鸡和大公鸡。不是你刚唱了吗？唱完了，完事儿了，我就记住两句啊。你能不能正儿八经唱一首歌，牛逼一点的，露一小段，展露一下你的实力，好吧？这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对，情歌，撩人呢。情歌。对。你是我的情。这种类型吗？我就问一下，你先别动手，好吧？真的，小姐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男朋友，但是不管你有没有男朋友，我觉得这辈子已经跟定你了，你知道吗，小姐姐？你知道吗，小姐姐？我真的好想打死你啊，小姐姐！你知道我忍了多久吗？你来了，我要弄死你！你知道我等了多久吗？这一刻，你知道吗，小姐姐？哇，我心里面好畅快呀，你知道吗？举报了！你知道吗？就是非常的爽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开心的一匹。